汗马功劳。古时候打仗离不开战马，打仗的时候战马跟随主人冲锋陷阵，驰骋疆场，腾身而起，就能把敌人吓得胆战心惊。他跋山涉水，穿越障碍，日行千里。战场上，他的确是将士们都离不开的勇士。成语“汗马功劳”形容辛辛苦苦立下的功劳，现在经常比喻人们在各行各业中的工作和劳动中辛辛苦苦立下的功劳。